我们来给河南的大哥来维修一个这个头灯，还有一个这个电池包。这个电池包呢，据这个大哥说啊，是用在这个洗车机上的。大家也可以通过这个数字了解一下，这个得有多么不耐用啊！由于呢这一个平时修的比较多，正好呢我们来维修一下这一个头灯啊。据这个大哥说呢，这个头灯啊，刚买过来的时候还是比较耐用的，但是呢用的时间久了，出现了用不了多长时间就不耐用了。现在呢开灯啥的也是一个正常的，是不是？唯一的呢就是这个电量不是非常给力。它这个外观呢跟一个相机一样，大家有没有看出？跟这个相机是一样的，有点类似啊。下面呢我们就是来帮它拆开，看一看内部都是什么情况。像它这一个拆装呢，它这个背部啊肯定是有螺丝的，所以说呢我们在拆的时候一定要先把这边给它撕开，看看它具体的螺丝孔位在哪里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它的螺丝孔位呢就是在这里啊。这个呢我们千万不要弄丢了，后期还要给它粘回，不然呢后期如果把它固定在额头上，这边比较硬，比较硌人啊。所以说呢我们后期得把它拆掉。这个时候呢我们拿一个小刀慢慢的给它挑开。它这个开关呢，之所以按压比较费劲，你看这个内部这个歪了，没对上这个开关。这个后期呢，我们帮它归一下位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它就可以了。像之前呢，它这边一个塑料已经偏移了，所以说呢，它这个按压就比较费劲，得用指甲去给它按得很深才行。这个内部呢，就是它的一个电芯了啊。这个电池啊，质量好像比较差啊，还是两节不同的这个电池给它进行了一个组装。我们来先帮它拆掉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把它割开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呢就是它内部的这个电池了，好像也是一个拆机的，可能呢就是随便帮它进行一个并联，然后就给它装在这个灯里了。这个呢标的是2000毫安，实际有没有2000毫安呢，我们也不得而知。敲起来呢也是比较空，所以说呢像这种电池它不耐用也是在情理之中的。尤其像这种手灯啊，内部装这种电池的比较多，这种电池价格便宜啊，是不是？直接焊接一下就可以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个肯定是不耐用，用不久的。以后大家在购买这个头灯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注意这个口碑跟它的一个品牌。你像它这种，虽然说我们买的时候呢，通过这个外观你是分辨不出它这个内部电芯是什么样子的，内部呢这都破裂了。如果它是一个串联的话，这一颗如果也出现破裂，很有可能会导致短路啊。所以说呢，像这种电池啊，大家尽量不要去使用，或者说购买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虽然说它装在这个内部我们是观察不到的，但是我们买的时候呢，尽量买一些品牌比较大的，这样呢质量可能有保证一点啊。像这种电池，肯定看上去呢就不是非常的安全，再加上呢，肯定容量也是虚标的，不抗用。这就是很多人买的这个灯感觉是挺好，但是用一段时间呢，就会出现电池不耐用啊。它这个主要原因呢，就是因为这个电芯质量比较差。现在这种灯啊，不管是太阳能灯还是路灯也好，好像都用的这种质量比较差的。有的呢就是拆机的电池，还有那种挂在这个跟灯泡一样的，挂在可以充电、可以当那个录音灯使用的，内部呢很有可能都是这种电池。这种现象比较普遍了。主要的呢是因为它的成本低啊，是不是？为了要提高它的使用时长，我们给它用这一种电池，波士顿单节容量5300毫安。当然了，大家手里如果没有这种电池，也是可以用容量更大的两节这个18650给它进行一个并联，也是可以的。主要的用它呢，第一是容量大，第二呢它的尺寸啊基本是一样的啊，所以说呢后期装在它这边的壳体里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。
它的电压呢跟这个18650电压也是相同的。我们这样去帮它进行一个焊接连接，后期它这个电池才会更耐用，使用的时间才会更持久啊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来帮它进行一个连接。这个连接像这种电池呢，它跟这种电池有一点误差啊。像这边呢是它的正极，这边呢是它的一个负极啊。大家千万不要认为这边是正极，这边是负极。如果一旦接错，很有可能会导致这个灯损坏。当然了，大家如果在使用这种电池不确认它的极限的话，也可以用这个万用表来量一下啊。你看，我们这个时候来量一下，是不是它的当前电压呢是3.567，是不是？说明呢这边是它的正极，这边是它的负极。然后我们把表笔调过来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万用表上呢就有一个减号啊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使用之前最好是帮它确认一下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帮这边给它进行一个连线。这边呢也是一样，然后呢帮它进行一个归位啊。这边呢是它的正极，千万不要搞错了。为啥要用这种电池呢？因为这种电池它容量比较大啊，电压呢跟这种电池都是一样，这样呢要比我们用这个18650两节2500的这个容量会更大一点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开一下灯，是不是还是比较亮的啊？因为呢它这个电量不是很高，所以说呢这边只有一颗指示灯在闪烁，这样通过我们后期给它进行一个充电，这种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像这种手灯啊，大家如果经常用的话，尤其夏天用的比较多的话，感觉这个电池不行不耐用了，也可以尝试10种方法帮它进行一个扩容维修，让它达到一个耐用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啊。有的灯呢外观功能看着挺多，但是呢实际使用起来呢，它这个耐用程度不是非常的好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如果用的多的话，是不是关键时刻它一会没电了？你说这个时候是不是就比较麻烦？像这个电池的这一边呢，我们尽量的要帮它贴上一点轻颗纸。主要的呢是预防跟这边进行一个隔离啊。2个功能呢，还有这一种功能，警报的一个功能啊。它这个灯的这个功能啊，都是在一个正常范围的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帮它把这个线给它进行一个归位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来帮它进行一个充电。大家看到了没有？这边充电也是一个正常的啊。只有这样，这个灯后期才非常的耐用，非常的好用。这个时候呢，由于它这个电池，我们后期让它在内部牢固一点呢，我们可以往这边给它塞一点泡沫，填充，给它进行一个填充，这样呢，后期这个电池啊在内部才比较牢固，不会出现晃动的这种情况啊。这边呢也是一样，给它填充一下，让这个电池在内部更稳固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帮它的这个后盖给它进行一个安装。安装的时候呢，这边是有卡扣的，要这样去安装，给它扣起来。扣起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边的螺丝给它扭上。像这种不耐用的这种头灯啊，改装加大它的容量还是比较简单的，大家
有稍微有一点动手能力的，如果遇到这种情况，应该都能成功的帮它进行一个改造了。像它这种电池呢，可能单节容呢只在1000，它两节的话呢就在2000。通过这样，我们用这种电池给它进行一个安装，一下变成了5000。你说这个使用效果跟使用时长肯定是天差地别的啊。好了，这样呢，这个灯我们就帮这个大哥修复了，是不是？它这边呢还有一个感应啊，非常的亮，是不是？有一个手动开关跟一个感应开关，还是比较可以的。整体呢跟一个老式的这个相机一样，这个是它的镜头嘛，背焦，是不是？有那么点意思哈。这样呢，这个头灯我们就帮这个大哥改造完成了。后期呢，在使用过程中啊，能大大提高我们的这个工作效率跟它的使用时长。这样呢，是不是要比我们有的朋友呢，可能看它不耐用了也不行了，自己呢又不知道如何去维修，直接可能呢就是丢掉了，重新买一个。其实重新买的呢，它也不见得这个内部的这个电池就非常的好啊。所以说啊，能修了，我感觉这样我们去维修一下，要比我们给它丢掉重新买一个还要耐用啊。大家如果手里有这种灯，有这个动手能力的前提下呢，也可以尝试着给它进行一个维修啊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个大哥的支持跟信任。这一个呢，我们后期再慢慢的帮他进行一个修复就可以了。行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